中国北部多个地区自4月11日起出现罕见的持续性强风，部分地区还卷起沙尘暴。官媒甚至建议体重50公斤以下民众最好不要出门，以免被风吹走。中国中央气象台继4月11日多个地区刮起强风之后，4月12日同时发布大风、暴雪、沙尘暴和强对流4项预警。北京市通报最大阵风达14级，火车停运。航班也大受影响，连河南都出现高达15级的强风。中国中央气象台预计，自4月12日到13日，较强的冷空气会继续影响到中部与东部地区，包括会出现大风、沙尘、降温天气等现象。不但华北等地会进入强风最强劲的阶段，连内蒙古东部和东北地区东部都将会有暴雪，而华南等地则有雷暴、强风等强对流天气发生。据央视新闻报道，这是北京近10年来第一个大风橙色预警，今天是这过程最强的时段。北京平原地区阵风可达9到11级，山区局部地区13级以上，全市极大风速甚至出现每秒45.2米，相当于14级风。这项大风橙色预警信号预计至少到后天才会逐渐减弱。而受这股冷空气影响，中国目前已有3200余架次国内航线航班取消，也是今年以来航班取消的最高纪录。